刘副带着陈少武的遗孀去了陈军大营，现在陈少武的部队已经停火了，刘副的人全往咱这边来了。那个钟楼的机枪脸还在吗？还在，但是刘副的人太多了，我们的火力不够，恐怕这条防线很快就失守。这敌众我寡的仗，咱们谭家军打的还少吗？他刘副算个屁！大不了就同归于尽，让他见不到明天的太阳。交给我，准备吧。 你回来就是为了帮谭玄林搬救兵的。傅帅也同意和谈，并且将军权交给了我，我当然有权见机行事。大帅同意和谈，可没同意放过谭玄林。姓谭的害得大帅还不够惨吗？找几个可靠的兄弟，穿上之前，发给谭家军的新军装，混进镇守失守，只要杀了谭玄林，谭家军就是一盘散沙，不攻自破。 哎，兄弟，你哪个部队的？司令，我们是八营的，刚从城南突围出来。城南被围了，你们是怎么突围的？谭玄林是在拖延时间呢。传令下去。 军饷被你爹处决了，你以为我是在为徐伯钧卖命吗？不是，我是在给我儿子报仇啊！要让你们谭家断子绝孙！啊！